刚刚讲到的部分就是说，那个像《红楼梦》第一回哦，跟其他你会发现哦，其实长得都不太一样哦。所以呢，请各位哈、哦，将来你们在做报告的时候哈、哦，就是说，还要再把什么呢？把你最后的这一个画面呢，把它怎么样贴到哪里？贴到 Google 的文件里面。不过我是建议的哈、哦，因为这个版面哈、哦，其实我做了哪些事情跟各位讲。第一个哈、哦，你把它贴上来之后，我发现它的边界哈、哦，原来的边界好像太宽了。所以呢，我是建议哦，你可以在这边有一个页面设定哦。其实我是把那个页面设定哦，就是在文件里面的那个档案里面的那个页面设定哦，我是把边界哦全部都把它改成一的。为什么？因为它原来好像 2.5 的样子，那 2.5 会怎么样？就是说太宽，两边那个边界太宽，我觉得好像放不了太多东西。所以这个当然第一个了哈、哦。如果你想要让那个像我们这个图能够看起来比较能够宽一点的话 ，OK。那第二个，其实我怎么样把这个图给下载，其实蛮简单。我发现它这个功能还蛮贴心的哈、哦。各位有没有发现哦，在它的那个右上角这边有下载，有没有？那下载意思就是说，它以前是我们是用截图软体，有没有把它截图？但是它这个蛮，我觉得这个网站实在是太，怎么会做到这么贴心？下载就好了，有没有？这边就有了。那你就直接把它打开，那如果你要把它放上去，直接按右键，我这边就有复制。那复制之后，你就可以什么，把它贴上来，贴到这个地方啊，比如贴过来好了哈。假设我这边再贴一个好了，啊，比如说我把它打开之后的话呢，哈，直接就复制，哦，然后当然你在下载之前哦，你可以再做一些调整啊。这调整里面当然还包含什么配色啦，这个配色我想你就自己按一下了，它其实配色还蛮多的。有没有？它其实会一直循环，也就是说你那个按一下，它就重跑一下。哦 ，OK， 那其实花样还蛮多的，这就比较彩色的。OK， 哦，好了，就这个好了。OK 哈、哦，那形状的话呢，本来是这种椭圆形，对不对？你可以再按一下，它好像就变成这什么？这感觉比较像正方，哎，方形的。然后这个有点像三角形，这个什么心形吧？哎，又回来椭圆形吧。OK 哈、哦。啊，其他编辑我刚刚讲过，你可以把不太重要的这个字词哦，哎，把它怎么样，把它删掉哦。啊，另外的话呢，如果你们就缴交报告的时候，请你把那个排名前十个最多的字词哦，可以把它 Ctrl C 贴到那个这个底下啊、哦。比如说这里面最多的哈、哦，前二四六八十，大概哦这几个好了 ，Ctrl C， 也许你就可以。分析一下哈，最多的这个字词的话，你就把它贴到底下啊，至少让我知道一下哦，哪些是最多的哦。不过它有些切字哈，好像切的并不是很好了，这个部分也许你们自己再去做一些调整哦。然后其他还有哪些功放大缩小，这个就不需要展示。那个散开有没有让它间距稍微大一点，聚集啊、哦，这个也是一个效果啊。最后的话，你可以怎么把它下载？好、哦，啊，其他当然还有分享啊、按赞哦。其实这当然你可以自己来玩玩看。那就把这个结果呢，把它复制，并且哦放在那个我们的 Google 的文件上面。啊，将来缴交的话哦，其实就是跟之前一样，你就把它共用。共用之后的话呢，缴交上面那个网址就可以了。记得哦，复制这个，但是这个可能要变更一下。哦，然后改成什么？改成那个。知道连接的使用者哦，你不要记得哦，如果看到限制两个字哦，那我是看不到的哦。之前好像同学很多都忘了把权限打开，然后呢，我想看都看不到。OK 哦，所以记得哦，这边的话呢哈、哦，就是改成那个知道连接的使用者哈、哦，然后将来的话，这个地方的话检视者就可以了，你不需要把它改成那个编辑者。如果你改成编辑者的话，那我就可以修改你的内容，甚至删除里面的内容。OK 好、哦，所以当然没有必要，我只要看到你有做哪些都就 OK。那什么时候需要这个打开编辑者啊？其实大部分就是说，比如说这个档案你可以跟别人共同编辑的时候，比如说一起创作，那这个时候呢？你就可以利用那个 Google 文件的分享功能，哎，那大家可以一起在这边集思广益了，有没有？其实也是一个还蛮不错的功能哈、哦。那最后的话，你就把这个复制这个连接，缴交这个连接就可以，这个可能要注意一下。那最后顺便讲一下哈、哦，
其实像我个人的习惯是希望习惯在外面哈、哦、加个框框的，所以你会发现哦，原来好像没有这个框框，但是我习惯因为没有框框，感觉好像没有边界，所以我的习惯是我会在这边加个框框。另外的话呢，其实像这个图哦，旁边这边有点空白，这个有点多余哦，所以像我的习惯是最后还会用什么？这边有个裁剪图片有没有？把那个旁边这边把它什么？裁掉，有没有？哎，不 ，Ctrl Z， 裁的话记得哦，它两个端点哦，这个是缩放，应该是里面这一个，往里面一点点，有没有？这样才对哦，刚刚是缩小哦 ，OK， 然后你记得里面这个端点哦，往里面一点点，好，那你就把它再点旁边一下，你会发现有没有？这张图的边边就不见了，那你这个时候可以再怎么样，把这个图给放大，有没有？看起来相对会比较清楚吧，好，不然的话原来旁边有一个多余的空白 ，OK 哈、哦，就是稍微把它美化一下，哦，然后也许就是哈、哦，第一个先找一个，也许不需要很多这个大部头的这个哈、哦，这个文章哈、哦，把它稍微也许像《论语》一样，那待会的话呢，我们就要再换成另外一个哦，就是内容比较多，像类似《红楼梦》章回小说。那当然章回小说除了《红楼梦》之外还有一堆啦，像什么《三国演义》，像刚刚有同学已经做好了，还有《西游记》嘛，好、哦、有没有？还有像《金瓶梅》嘛，有没有？还有诸如此类很多哦。像我念大学的时候、哦、其实我有点迷上那个章回小说，所以就每天上课的时候都在看章回小说。那刚开始看文言文感觉看得很累，不过后来看习惯之后感觉就慢慢越来越就不觉得它是文言文了，就觉得好像它不就是一个很精炼的文字而已嘛，差不多哈、哦，我现在每天都在看，而且有时候看得入神呢，哦，从头看到尾 ，OK 哈、哦。那后来又爱上那个，像后来大陆有拍一些这个古装的，类似像这种影片，哎、拍得很不是现在的，以前的那时候，哦，拍得很正统，就是说里面几乎说考据的，我觉得是拍得还蛮好的哈、哦。那像是《水浒传》，《水浒传》其实有没有？也是还蛮值得去了解的。那只是说呢，如果我想要下载这资料的话，当然你网络上可以搜寻的、啊、比如说《红楼梦》，那、啊、我就找一下《红楼梦》全文。后来找到这个网站，这个我刚刚跟各位提到这个网站啊，当然如果以这个网站为例好了，你会发现哦，我在我的上面有放这个连结、哦、那它比较麻烦的地方、哦、它一样是第一回到第120回，那变成说呢，如果我要统计它里面的所有资料的话，势必怎么样？势必需要哈、哦、从头到尾把它怎么合并在一起，有没有？所以以前的人哈、哦、很累。如果当然你不会写程式或者不会爬虫的话，你就只能怎么样？哎，先开一个记事本，然后呢选起来 ，Ctrl C、Ctrl V 有没有？然后第一回、第二回、第三回有没有？然后一直到第120回。有点像是哦，其实如果之前你们学过程式的话，就有点像把自己当程式里面的回圈一样。那什么叫回圈哦？应该还有印象吧？就是你在做重复的事情哦，那实际上就是一个回圈。那如果说假如哈、哦，你能够把这一件事情哦交给程式来跑的话，哇，那应该会是更好的事。于是乎哈、哦，我后来就想了一个方法，哎，我干脆要写一个那个。写一个程式来解决这个问题好了哈，所以待会的话哈，跟各位分享一下如何撰写那个爬虫程式。不过还顾虑到一点，就是说你们会不会觉得太困难的问题了哈，所以呢，我尽量就是把它简单，然后呢，把里面的最重要的部分跟各位说明一下。那以后的话，你可以套用那个范本哦，应该还是可以完成哈。这个里面，比如说里面它有提供像《红楼梦》《水浒传》《西游记》。OK 好，那我这边以那个《红楼梦》哈当成是一个范本好了哈。那首先的话呢，跟各位讲一下哈，这个程式我先 demo 一下。这个程式呢，基本上哈，它也在云端上，而且你会发现哦，它就是一个什么 Google 的云端硬碟符号有没有？只是差别前面有两个圈圈。其实这是 CO 啦 ，Colab 啦，哦 Colab。那这个 Colab 哈，其实就是白话的意思，就是在 Google 云端上面写 Python 程式，
的一个环境。也就是说 Google 哈、哦、很贴心，他知道大家都有写 Python 程式的这个需求，哦，可能你们现在没有了，哦，不过越来越多了哈、哦。其实 Google 都是顺应时代的潮流了，所以它会增加这个，表示说使用的人很多了。OK 哈、哦，也就是说你不需要自己额外一台电脑，你也可以写 Python 程式。那只是说要怎么做哦，我先用一下给各位看，而、啊、其实程式就这么多了。基本上的话呢，哈，嗯，大概程式里面这个是下载程式，下载的话就是用那个 request 这个模组里面有个方法叫 get， 然后把它的网址给它。啊，里面的话，因为我的范围是从1到120，那121是停下来，所以它1到120 ，OK， 然后把这个 i 的值放在这个回圈里面，让它不断跑。那编码方式，因为我要是 UTF-8， 所以我跟他讲，哦，你编码的时候哦，哎，帮我产生的就 UTF-8 的编码格式，然后呢，就把它串在这个变数 S 里面，那最后呢，就把它存档，存档成这个格式哦 ，OK 哈、哦，那我就 run 一下啊 ，run 怎么 run 哈、哦，这边执行一下，那你会发现它就跑了一下，哎，跑，哎妈，这个地方，那你会发现它其实哈、哦，就真正去网络上面哈、哦。把那个第一回、第二回、第三回、第四回呢，分别合并哦。那合并完之后呢，他会告诉你说，哦，你已经啊没有，他跑的时候，他就会出现说，哎，最后我要存档了哦。那可是我要存哪里？因为必须要存在我的云端硬碟里面，所以他需要有一个什么？这个叫什么？你的那个授权码。哎，那授权码在哪里？他跟你讲说，哦，授权码在这里，所以你特别注意哦。以后如果你执行，因为你要把最后的这个档案存在云端硬碟上面，必须要得到授权，这个蛮重要的啊。授权怎么授权？很简单，点一下这个，好，他会问你说，哎，你要把这个档案哦存在哪个账号里面？那就是我，因为我啦啊。如果你们将来应该会秀你们自己，好，我选这个，好，这个时候的话呢，哈，他问你说，哎，要不要让这个档案存进去啊？要，好，我就把它登录。好，这个时候你会发现最关键的地方来了，它这边有个所谓的授权码，有没有？那旁边有个这个吗？复制。所以哦，记得哦，这个动作很重要了，最怕是你插一个动复制一下，对不对？哈，它就把这个复制了，然后移回来这里，所以这个其实可以把它关掉了。然后呢，把授权码贴在这个框框里面。好 ，Enter。然后呢，它就继续跑了。那就会帮你怎么样把档案呢存在我们的云端上面了。 OK 哦，哎，这个时候的话你底下应该没有错误讯息，有没有？还是一直跑持续哦，等到底下没有讯息表示已经完成了。 OK 那、啊、最后我怎么知道说呢，我档案存哪里了？教各位一个方法了，因为它其实哦理论上会存在根目录底下，我这边是设根目录啊，如果你找不到的话哦，你就直接拿这个档名哦，后面这个就是它的存档的档名，我就 Ctrl C， 然后直接怎么样？直接到那个 Google 上面、哦、去搜寻比较快了，哦，因为其实理论上应该要指定某个目录，可是我觉得这程式会越来越复杂，干脆、哦、我就直接给一个档名，那用搜寻的好了。OK， 你也可以找到地方、哦、那大概跟各位说明一下，不过它还在跑了、哦、所以其实120回。会跑蛮久的、哦、OK， 那我们来看一下怎么做、哦、首先的话第一个、哦、这个跑完的有没有？它跑多久？它会显示出来有没有？跑了2分钟有没有？这边有一个打勾对不对？那表示 OK 的。好，那说放在哪里？放在这里，其实就是你的 content 就内容云端里面的这个什么呢，根目录底下，或者是我的习惯这样，我就把这个 open 的倒数第三行这个、哦，把这个范围这个档名复制一下 ，Ctrl C， 然后去我的什么呢？去我的这个文件里面搜寻，贴上就可以了。那、啊、其实一样可以找得到 ，Enter 在哪里？在这里，有没有？那你就可以把它打开，然后再下载下来，你就可以放到文字云上面了。OK， 大概是这样的啊、哦。那总共120回，大概800多 K 也是这么小嘛 ？OK， 好，没关系。好，那怎么做？首先的话呢，哈，这个如何利用那个
这个云端的爬这个哈、哦、撰写 Python 程式。首先第一步哦，请各位哦，待会呢先找一个地方吧，先在你的云端里面，比如说我是放在哪个地方，你就在你的那个，好、哦，你的。好，云端上面呢，先找个地方放。比如说，我假设我就放在这里好了，你就按新增。好、哦，比如说我想要在这边新增一个程式，那你就找到一个更多，里面的话呢，就会有个叫做什么关键地方来了，就这个，它的全名哈、哦、叫做 Google 的什么 Collaboratory 哈、哦，好吧，简称就 Collab 了。OK 哈、哦，这太长一串，你就简称叫 Collab。OK 哈、哦。Collaboratory OK 好了，反正就是很长一串、哦、那第一个找到了 OK， 那我们就直接打开好、哦、OK， 新增这个，然后问你说呢，要不要建议这个名在我们根目一样、哦、建立好第一个、哦、那第二个的话呢、哦、它会产生一个空白的环境让你写程式，就这一些哦、那待会会跟各位讲、哦、这个程式该如何撰写、哦、来画面先还给各位一下、哦、